有待抉择的事情随时随地都会有的。每个日子无时无刻不提供你抉择的机会，而你的抉择恰恰决定了你究竟会不会屈从于强权，任其剥夺你的真我以及内在的自由，也恰恰决定了你是否将因自愿放弃自由与尊严而沦为禁欲的玩物及好慕死灰般的典型俘虏。